back from the beginning， 准备开始瓦解这个败坏的风气，不需要逃避，你来不及，只是告诉那些举手打叉的兄弟，我在加大火力，给你感受热气，千万不要那么容易就被轻易的打击，一模一样的 beat， 忘了给你看样东西，只为什么 smoke 去，抱歉我真的是无法被这样东西给随意否定，只会躲在肩膀后面说我模仿这个抄袭那个，我猜你的脑子大概是被离子替换了吧，套用咖喱歌词大概也是抄袭了吧，反正只有嫉妒我的才会想要诋毁我吧。上嘻哈之路，看到 OG 去甜，真正在推广的也没想象那么的甜，只是涂了几个颜色就趁机在饶舌，然后仗着 keep it real 的名义说自己 rapper。 你是了解这个文化还是了解了它，应该抱着好学心态，但是逐渐拉胯，不要扩大你的罪名，他们就像这个疫情 I am even the fuck， 希望你也会有自知之明，不是 trap 的 beat， 唱着 trap 的风格，以为模仿黑人文化就能得到认可，戴着粉帽挂着激烈穿着篮球球衣，那 fuck it， 这些动作看了真叫人感到特别恶心，在这圈子见识了太多的 fake ass， 他们都以为自己是顶级的 world class， 但其实你们在我眼中只是个 jackass， 所以你们才会指着自己刚碰的 grass， 受到中国说唱影响都在乱押韵，千万不要随便眼红显得特差勋，历史说唱者也能作为嘻哈的议题，那么报警小弟也能成为大马的先驱啊。We'll be right back.